们看一下哦。哇，你看每次都要给证据然后这么多，你看这是他停停最开始的时候对吧，然后有金轮豆，然后之后呢就变得比较漂亮、哦、啊漂亮啊，本来就很漂亮、哦、然后后来你可以看到他又 再度红起来，然后最后又回到 很光滑很细致的皮肤。这时候你就会觉得说啊，我明明已经有在找宋医师做肌肤检测了，那我之前就是擦过很多药就是没有好，所以你现在要叫我继续擦药又不是没有擦过，反正呢就会很多三姑六婆很烦人的关切。这个时候呢你就要关起你的耳朵，坚持自己的信念，然后要相信宋医师的医疗团队和专业，借由科学证据辅助之下，你的皮肤一定能够得到改善。今天非常感谢那个北美的那个空姐 前空姐婷君小姐那个来上我们的那个卫星连网络卫星连线讲啊，非常感谢各位看我们的肌肤间的小药师啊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大家，拜拜。